我确实已经尽力了，在茶园救下的那5只小鸟，仅存活了2只。那一只在雨水里面浸泡过的小鸟，最终还是没有挺过来。不过这2个家伙倒是长得挺好的，一靠近它就张嘴要吃的了。去给它们抓一点虫子。晚上墙角的蛐蛐都出来了。咦，这下把你逮到了吧？墙角被你打了个洞，你还嘚瑟的唱歌。吃肉的，吃肉的！一瞧这个男子，马上就伸着脖子，嘴巴张着要吃。来，到你了。墙角的蛐蛐都被我抓完了。哎呀，吃完了就撅粑粑。抓的蛐蛐都供不上他们吃，一共就抓到了3只，这嘴巴还张着要。哎，再给他们来一点主食，还没吃饱。这2个小家伙胃口特别好。那个一直张着嘴巴要吃，他可吃了不少了，长得好快，一敲他就张嘴。好吧，再给你来一点。翅膀上面已经开始出羽毛了，这种小鸟长得特别的快。好了，吃饱的让它们休息。茶园捡到的幸存小鸟，转眼间已经长这么大了。刚刚往这里一站，这个小家伙就飞到我的手上来了。哦，看样子应该是饿的。围着我转了半天了，一直朝着我扇翅膀，给它弄了一点吃的。还是中午喂饱了给它放出去的。现在门前的庄稼都长高了，里面黄藤鸟也特别多。这种鸟属于群居鸟类，听到有野鸟的叫声，它们就飞过去了。这个不知道什么时候回来的。来，现在已经自己会吃了。来来来，这里还撒了一点啊，嘿嘿，一点都不浪费，特别可爱的小家伙。来，好了，一管喂完了，嘴巴上面还沾了一点，帮它清理一下。吃饱了，嘿嘿，看，特别的听话，给它一挠脖子，它就把脖子伸着。躺在我的手上呢，吃饱了还要享受一下按摩。哎呦，身上有虫子了，好乖呀！站在我的手指上晒太阳，把翅膀都撒开了。目前这个小家伙还没有学会洗澡，身上可能有虫子，它把翅膀撒开，在这里晒太阳。我看它一直在身上挠。晒热了，嘴巴都张着了。通过晒太阳，也是鸟类驱虫的一种本能方式。看，它不停地在身上数，羽毛里面应该是有虫子。我给它放了油水，还没有看它下手去洗过。哎呀，这家伙站在我的手上不下去，我又不好意思赶它。你看这。顶着大太阳陪着它晒，还在我的手上躺上呢。好了，自己去玩吧，去，总算是跑了。刚刚往门口一站，这只黄藤鸟就飞到我的手上来，叽叽喳喳叫个不停。也不知道这家伙是咋了，你看，来摸一下。一般的黄藤鸟发出这种叫声，要么就是报警，要么就是和同伴走散了。我们这门口附近野生的黄藤鸟特别多，一群一群的。每天它们出来都会跟着野生的一起去玩。这一个是比较亲人的，一般的它不会跑太远，跑到前面田里面去了，玩一会儿它就自己回来了。来，给你捏捏脖子。还有一只八成又是白眼狼，玩着都不知道回来。每次到了晚上它才会回来，这家伙可能就是在找它。不跟你玩了，
回来找我玩了，站在我的手上都不走。哎呀，还扇上翅膀呢，要吃的。看，在我手上找。看一下我手心里面有没有藏什么吃的。好了好了，去给它拌一点饲料喂一下。还是吃习惯的，我给它弄了吃的。为了更好的记录小鸟的生活，我特意换了新手机，拍摄清晰多了。旧的苹果14 Pro Max 我放转转上回收了6000多，像我换下来的旧手机、平板、手表啥的，都会约转转工程师免费上门估个价，价格满意现场打钱，特别靠谱。总之听我的，二手回收认准转转 APP 就对了。好了，饲料拌好了，又要开始给小家伙喂食喽。来，哎呀，好乖，来自己吃。现在自己会啄了，我这个棍子都不起作用了，平时都是用这个吸管喂到它嘴里面。哎呀，你看，弄得满嘴都是，给它甩掉了，越来越会吃了。我还是忍不住想喂它一下，好配合。看我一拿管子，马上就扇着翅膀，张着嘴巴等着我喂。哎呀，样子好萌啊！这种小体型的鸟长得可真是快，生命实在是太神奇了。从茶园里面救下它们的时候还没有睁眼睛，这才短短的20天左右的时间，尾巴都长这么长了，自己都会吃的。来，这个太粘人了，我的管子里面香一些。习惯吃我喂的，大口大口的吃。来，哎呦，甩了我一脸，你这个小家伙，每次还要我帮他擦嘴。哦，吃饱了自己来找水喝。你看，这个舌头好可爱呀，肉嘟嘟的。这几天老是下阵雨，小鸟们平时在大自然当中就是这样取水的。小伙伴都飞远喽，这个家伙落单了，吃饱喝足的站在我的手上还不愿意离开。好吧，你就跟我玩吧。茶园救下来那2只黄藤鸟，听到我的声音又回来了。看，本来他们在前面竹林里面玩，哎，这个飞过来了，这个小家伙最亲人了。哎呦，看，往这里一站，直接飞到我的手上来了。这么大的还啃我的手指头。这个小家伙飞过来了，另外一只还在外面。看，那个太贪玩了，又跑了。算了，不管它了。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你看它嘴巴张这么大，在我手上找好吃的。我们去拿点水果给它吃一下。哎呀，这个家伙！被鸟突然一下不知道从哪儿飞到我的身上来了，给黄藤鸟吓了一跳。你这家伙，块头比例悬殊相差太大了，黄藤鸟还以为是猛禽飞过来了，躲到这里来了。打了个招呼，没想到是老朋友，真是有惊无险。另外一只贝鸟也飞过来了，见面还要亲一下，不愧是老朋友。这家伙看我半天没有给他拿吃的，过来要了，拿了一点水果给他们解一下渴，得先给这2个家伙打发一下，块头太大了，黄藤鸟抢了半天抢不过他们，先让他们吃饱。在食物的面前，友谊的小船是说翻就翻。哎呀，有点大了，吞下去了，去吧。好了，到你了。黄藤鸟的块头实在是太小了，在一起根本没有办法吃，我只能给它捏得很碎喂它。吃了一大口，来，好了，一下就吞了。吃饱了还赖在我的手上，干啥呀？哎呦，还想让我给它按摩一下，我就知道这家伙头上的羽毛立起来了，就是想让我给它捏脖子，好会享受。
舒服吧？好了好了，这也吃饱了，自己去玩吧啊！还不肯走，这个小家伙实在是太粘人了。咦，茶园救下来的小鸟飞到我手上来了。我说了，原来这家伙背上沾满了蜘蛛网，这是过来向我求救的。这种蜘蛛网粘性特别大。哟，一个蝴蝶，途上一只蝴蝶经过，给它吓了一跳。来，我看一下怎么回事。背上全部是那个蜘蛛网，给它弄掉。你倒是挺配合的。粘在身上不舒服，它自己在扯，还不好弄。别跑别跑，来，你在手上给它弄，帮它清理掉了。这个小家伙还不忘享受一下，站在我的手上歪着脖子，等我给它挠痒痒。好了，去吧。嘿，它还啃我的手指头，呵呵，这是暗示我给它拿好吃的。好吧，去拿点水果给它吃一下。你就看这些小家伙，刚拿了一点水果出来，全部飞过来的。这两个大的直接上来抢。这么热的天，看了会儿都热出汗了。喝点凉的解解暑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夏日市集买的健力宝番石榴饮料，清爽好喝，解暑必备。点商城进入夏日市集，或者直接点击评论区就能买，限时特卖价，还有超给力的优惠券，限时限量，快点评论区来领取吧。可怜的黄藤鸟，在贝鸟的面前，块头显得太小了，这根本都抢不过啊！我拦都拦不住。快，总算打发走了一只，快点吃！哎呀，又被边上这个抢跑了。你看这家伙，我想帮他都帮不到。哎呀，嘴巴实在是太大了，一口全部被他吃了。好，这一只也吃饱了，还给你藏了一点点，快吃吧。我是捏在手指里面的，不然都被那两个家伙抢跑了。嘴巴太小了，这个狡猾的贝鸟，看我拿出来了，它又飞过来了，藏都藏不住。你看这家伙，好了，干脆一下被它抢跑了。这个也飞过来了，打包带走了。幸好我还藏了一点给黄藤鸟吃的，不然这个小家伙一点都抢不到。这下消停了，没有了。在不抢食的情况下，他们还是挺和谐的，毕竟也是一起长大的难兄难弟。这窝建的也太随意了，路边一棵不到2米高的小树上，居然有一窝小鸟。看一下，就这么矮的一个距离，光秃秃的，就在去茶园的路上。对，自从茶园被修剪过之后，这些小鸟都被迫在周围的小树上做窝了。好了，不打扰他们了，估计再有个2-3天就要出窝了。我们看一下这周边的小树，看那棵树上有个窝，还没有做起。去前面看一下，看样子都是贝鸟的窝。这种鸟在我们这里特别的多，现在正是大面积繁殖的季节。嘿，看，又一个窝。2个蛋，这也做的太随意了。看，都是路边这种小树，1米多高的。茶树下面一个鸟窝，哇，好多鸟毛，应该是被什么东西吃了。做的太低了，就这么小一棵茶树，鸟类的天敌实在是太多了。这里有个窝，空的，看看有没有小鸟。哎呦，好扎手！哎，嘿，看，有个鸟蛋，也是贝鸟的。这几棵沙树长在庄稼地里面的，看样子应该是今天被修剪过。这种太扎手了，没带工具。
打电话叫人送个工具吧。这到月初了，又停机了。昨天刚在抖音商城充值中心领了话费券，正好用上。点商城进入充值中心或点评论区，就能随机领取1到4元话费券，移动、联通、电信都能用，充值快，优惠多，官方补贴，每人每月限领1次，快点我的评论区领取吧。翻了半天，看到几个破碎的蛋壳，蚂蚁都爬满了。这一枚我看了一下，还是完整的。我用塑料瓶做了一个窝，给它放在里面，放进孵化器里面。过一段时间，我们看一下什么情况。正准备过来看一下这个家伙，结果发现它正在出壳，还没完全顶开，加油吧！妥妥的一枚吃货，这才刚出壳就张着嘴巴向我要吃的，蛋壳还顶着在呢，来把它拿掉。这一晃动，它就张着嘴巴要吃，弄了一点西红柿泥喂它。好，吃到了。睡着了，吃了一口它才肯消停，看来最近又有点忙了。带这2个小家伙出来晒一下太阳，看一下知道追我不？来，放在这个杆子上面，站这儿。我们现在站开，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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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哎呦！完了！过来！来！落得非常好啊，太聪明了，这么小一点点，现在知道追我了，试一下来甩一圈，走，过来！来！哎呦，这从蛋孵出来的就是不一样，特别的粘人，甩都甩不掉。哎，照顾它们半天，我都有些饿了，先来吃点东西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买的士力架，好吃又抗饿，价格实惠。点商城进入秒杀频道或点评论区，还有更多省钱好物。今年双11，我给大家争取到超多专属优惠，先到先得。点评论区下单趁现在，没给他搞吃的，一直叫个不停。来，站这儿，我来喂你们。去。哎呀！你别跳到杯子里面去，那边还有水嘞。哎呦，你看这2个粘人的小家伙。还在我手指上面擦嘴，实在是太可爱了。吃饱了，一直在我身上抖动羽毛，可能是想洗澡的。看，等它们翅膀再硬一点，就可以带它们玩水了。这个家伙又来偷鱼了，太厉害了！一出水面都被它抓到了。哦，看你还嘚瑟吧！抓了一条鱼，我们跟在后面，它到处躲，结果掉下面去了。到嘴的肥肉又打水漂了，这一下就尴尬了，气得它团团转，傻眼了吧？完了，你看见？我才一会儿没看，这咋变成落汤鸡的？看来也只有我来帮他了。从这下去，还好是掉在边上的，这不给它捞起来，等一会儿这家伙掉水里面去了，淹死了。来，还给你了。这一回学聪明了，飞到树上来吃的。
哎呦我去！想给它整吞下去，看来有点卡喉咙。刚刚是在栏杆边上，换来换去的，直接掉水里面去的。这一次恨不得一口给它吞下去。试了几次太大了，只能撕着吃。哎呦，它还真吞下去了，这可真是个狠货。又来了个头一嘴，哼，这一看都是新手，哎呦，差点掉水里面去了。你这家伙还想学蓝雀抓鱼，这下出丑的吧？哼，太尴尬了。完了，一直飞上树顶了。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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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。方向感还是有一点差呀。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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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。场面一片混乱，差点给我转晕了。这家伙围着我转了一圈，看他的小伙伴，马上就贴过来了。从小一起长大，感情特别深。刚刚一只喜鹊从电线上面一飞，给这个吓得直接飞上树顶了。这个急坏了，一直在叫它，比我的声音都好使。给他们搞点吃的去，吵个不停。哦，走了，看样子又饿了。完了完了完了！这两个家伙，一个飞了，还有一个马上就跟上去了。过来，过来！哦，过来！这个落到我身上来了。来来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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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还有一个在这个叶子后面。哎呦，飞不动啊！你看这家伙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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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刚学飞的时候太淘气了，看来我只能捡了。诶，刚明明看到落这儿的，在哪儿叫啊？过来！啊，在这儿。块头太小了，还不好看。来来，过来过来，来来，受到惊吓了。来来，哎呀！好了，这次我得捏着你们。来，你看着，翅膀都被雨水打湿了。走了，带他们回去吃东西了。你看这家伙，看到我手上拿着瓶子，直接冲上来抢了。来，给我们表演一个开盖子。来，哎呦，哎呀呀呀，把我盖子叼跑了！你这个家伙太淘气了。哎，蓝雀冲过来了。完了完了完了，这两个家伙，你别把我盖子丢了啊！那个又过去抓鱼了。来，给你虫子，把盖子还给我。嘿，你这家伙捡着瓶盖，他还玩起来了。过来，过来，来，来，完了，虫子不好使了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这个家伙，他把我盖子丢了。这个调皮的家伙，幸好是丢在路边的。两个打起来了，看，根本都追不上他。来，给你捏捏脖子，来，别动。
追了好几圈，追不上松鸭，那家伙气坏了，跑了，不跟他玩了。过来，来，现在没有人跟你抢了，慢慢吃吧。叼了满满一嘴，飞到房顶上去了，在我身上叫个不停。出来吧，肚子饿了，先出去活动一下。我去给他们弄点吃的。走，好，上树了，让他们在树上玩一会儿。我去给他们弄点吃的去。哎呀呀呀呀！你看。看到我出来了之后，直接从树上飞过来了，后面还跟着一群麻雀，完了，被麻雀拐走了。看，好大一群，问题麻雀群呢？过来，哎，来了，差点就被麻雀拐走了。哎，还有一只还在树上，来，过来。哎呦，另外一只也飞过来了。好了，温度差不多了，还是这玩意儿喂得快，来站这儿，哎。这样我才喂得到。一只手拿着手机，只能给它们放在栏杆上面。来，你这家伙！小猫看到我在这里喂鸟，又跑过来围观。来，差不多了，看喂到半管了，马上就安静了。来，现在的飞行能力已经特别强了，出去了还知道找麻雀玩，差点就给他们拐走了。看这两个家伙。现在气温有一点低，吃饱了它们也不乱飞，喜欢窝在我的手上。连续下了好几天的雨，总算是天晴了。带这两家伙出来晒一下太阳。长我手上还不肯下去，走吧。你还赖皮是吧？去吧，上树了。你看这个小家伙，看我站在这里，飞过来找我了。来，丢不掉啊？这是看，围着我转，我走在哪里，他们就跟过来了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完了，刚刚一个大鸟从这一飞，把那个吓飞了。我看往这儿飞了，赶紧给它叫过来，过去找一下。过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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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！哦呦，你看，从那边大树上飞过来的，跑好远。过来，来，就怕这种突发情况，惊到了它们就会乱飞。一叫它还知道飞回来。现在飞行能力特别强了，只要能听到声音，飞多远都不怕。来，带它们洗澡了。这会儿太阳出来的温度还挺高的，还没洗个澡，有点害怕。来，这时候我们要有一点耐心，让他们先适应一下。好，开始玩起来了。直接跳下去开始淋了，感受到玩水的快乐了。另外一只胆子要小一点，一直围在边上看，不敢过去。
差不多了。嘿，这个也来了，要不要试试？这个羽毛洗蚀的，不玩了，好吧。第一次效果还不错。这个是一只母鸟，母鸟天性胆子要小一点。刚刚玩水的这个是公鸟，看一下，已经在长出腮红了。让它把羽毛晒干，多玩几次就习惯了。整个池塘的飞虫都被这个小红尾巴给承包了。这家伙是出了名的机警，你看，听到有鸟类的叫声，它马上就警觉了。我快被你闪晕了。这家伙速度好快，一闪一闪的。随时都在警觉周边的环境。这大红尾巴还真是好看，一边跑一边还在炫耀它的尾巴。来，过来，吃条虫子压压惊。哼，刚刚在栏杆上面抓飞虫，边上的鸽子一飞，给它吓得马上警觉起来了，一闪一闪的，太好玩了。边跑还在边叫，小样儿，你不是挺厉害的吗？哼，欺负同伴倒是有一手，那2个都被他打得不敢回家了，还有一个好几天我都没看到了。嘿，你还上来攻击我，来呀！你看这家伙，看着我拿着瓶子没给他拿虫子吃，直接上来抢了。哼，这家伙又开始显摆他的尾巴了。好吧，来，给你拿一条，来，来呀，来呀，想吃你就上来。真是个调皮的家伙。这个小肥鸠现在被他欺负惨了，你看这，都不敢回家的。小时候天天揍别人，现在反过来了。都快天黑了，还在隔壁的房顶抓飞虫。你看这小肥鸠，在这抓飞虫还抓嗨的。这种鸟的领地意识特别强，不过这样也好，省得我每天拉架都拉不过来。